这个男人一觉醒来穿越到了武大郎的身上，还要被潘金莲逼着喝下毒药。大郎，起来喝药了。刚睡醒，武大郎就听到一个温柔的女声在耳边响起，大什么郎喝什么药，你是不是抖音看多了，神经病。他也不知道自己的爹妈为啥给自己取了这么个名字，天天被人取笑。大郎，你说什么抖音，不会是病得糊涂了吧。武大郎猛地睁开眼睛，想训斥几句面前的人，可当他看清眼前的人，后面的话活生生地咽了下去。只见眼前的女人一张瓜子脸，小巧的鼻子晶莹剔透，樱桃般的嘴唇鲜艳欲滴，特别是一身酒红的衣裙，一眼看过去让武大郎有一种瞬间沦陷的感觉。你是潘金莲？武大郎记得自己睡觉之前看了一遍《水浒传》，难道自己穿越了不成？大郎，你怎么了？连我都不认识了吗？什么？大郎？他又看了眼家里的布置，这不就是《水浒》中武大郎的家吗？武大郎低头看了一眼自己五短三粗的身材，终于明白了，自己穿越到了真正的武大郎身上。有这么漂亮的老婆，做回武大郎也不错。大郎就大郎吧。大郎，这是今天给你新抓的药，专治外伤的，喝了就能好了。这算什么事，刚刚穿越过来就要喝毒药啊，这不是落地成盒吗？主角光环呢？系统呢？统哥、统爹、统爷。武大郎在心里默念了好几遍，可什么都没出现，看来只能靠自己了。大郎，想啥呢？赶紧喝药吧。他也不想这样，都是王婆和西门庆逼着他这样做的。金莲，我兄弟很快就要回来了，他的脾气你是知道的，如果我有个三长两短的话，你们谁都活不成。本就心惊胆战的潘金莲听武大郎这么一说，更加害怕了，手一哆嗦，要差一点洒到地上。我知道都是他们逼你的，你也是受害者，这药里有毒对不对？武大郎直直地盯着潘金莲，想看出他的心理想法。没有，怎么可能呢？我什么都知道了，只要你好好配合我，我可以既往不咎，不然的话你们三个都得死。大郎，都是他们逼我的，我也不想这样，只求你好好跟你兄弟说说，我不想死啊。潘金莲一下子崩溃了，趴到了床上嚎啕大哭起来，并把他们三个的计划告诉了武大郎。好，你只要按照我说的去做，我一定不会让武松杀了你。看着眼前哭成泪人的潘金莲，穿越前母胎单身23年的武大郎心软了。怎么办？王婆来了。潘金莲六神无主地看着武大郎。过来。潘金莲赶紧俯身趴到武大郎嘴边，一股女人特有的清香让武大郎沉醉不已。他小声地跟潘金莲耳语了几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潘金莲起身去开门了。王婆婆，金莲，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你先进来说吧。潘金莲把王婆让了进来，顺手关紧了门。大郎，我来看看你好点了没有。王婆皮笑肉不笑地看着武大郎，这个王婆身材偏小，笑容里仿佛隐藏着不尽的贪婪与狡诈。托您的福，你们那点毒还毒不死我。大郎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什么毒？王婆笑容僵在了脸上，故作什么也不知道的样子。是吗？那让金莲跟你说说。武大郎戏谑地看着王婆的表演。金莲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王婆狠狠地瞪了一眼潘金莲。婆婆，我们的事她都知道了。潘金莲低着头，不敢看王婆的眼睛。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哎呀，冤枉啊，其实这些事都是西门庆逼我们做的，我也不想啊，是不是啊，金莲？武大郎在心里暗暗发笑，这正是他想要的结果。不过他还是佩服王婆的反应能力和表演天赋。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我兄弟马上就要回来了，到时候他一激动可是要出人命的。千真万确，不信你问金莲，你可一定要在武都头面前多美言几句，不然老身可担待不起。王婆吓得脸色都变了，赶紧用力拉了拉潘金莲的衣角。对，都是西门庆侮辱了我，他还想要了你的命。好，我相信你们，我一定不会让我兄弟杀了你们，不过你们也要帮我做一件事。有什么事你尽管说，我们一定做到。在我兄弟回来之前，我要让西门庆不能出门。武大郎怕西门庆狗急跳墙，想要让王婆拖住他，这恐怕是有点困难。那既然这样，我就跟我兄弟实话实说了，到时候连累了你可不要怪我呀。别，你可千万替我们保密，不能让武都头知道了，不然我们只有死路一条了。那我让你办的事，王婆不再犹豫，满口答应了下来。好，交给我，我一定给你办好了。三个人正在商议接下来怎么办的时候，门外突然响起了敲门声。